追了3年，那为什么谈得好好的你要到北京呢？因为你的事业。也有他后来就对我越来越冷淡了。其实女孩，我想跟你说呀，有话好好说，有话直接说。因为刚才听了半天你跟他的对话，包括跟川的对话，我觉得俨然你的问题是没有正确答案的。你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因为我在睡觉。那以前你不也你接我电话吗？那这是一个无解的问题。你到底想要说什么？你到底想要什么？啊，就要安全感。什么叫安全感？到底是说他多跟你通话，还是要留在你的身边？你还是说其实你就想让他到北京来？直说呀。如果你这么任性闹的话，你真是要失去本宝宝了。表面上看你是撒娇闹关怀，但是如果偶尔为之，对方会觉得还是挺可爱的，是吧？这种撒娇挺好。但是老是以撒娇的这种方式表达自己本身的自己的那个目的，又不直接说，这会让人家搞不清楚你到底要干什么。觉得他好不好？好。想不想跟他在一起？想。你到底是让他到北京来跟你在一起，还是说要有一个什么样的规划，你能够回到他身边？直接说清楚了，说吧，现在就告诉他你到底要什么。我想别什么不接电话，什么他到北京陪我，直接说呀。之前跟他谈过这个问题吗？谈过。他无解吧？对方不同意吧？所以你选择了自己到北京说，哎，你要真爱我你就来，对不对？这才是问题的核心。你们俩的爱情的确是遇到了一个坎儿，表面恩爱爱什么煲汤啊通电话呀，那些都不是问题。问题就在于到底谁能为谁多付出。你可以到北京吗？你可以吗？我想这个问题至少考虑了1年多了，就把问题摆清楚，直面问题，不要逃避，好吗？就这样。好，谢谢徐总啊。郭老师，你的要求和目的并不是让他要到北京去。我就是想让他多关心我。你的目的就是要证明我是你世界的中心。
先把眼前的事情问清楚自己。